啦啦啦啦啦啦，黑猫警长，黑猫警长，黑猫警长。嗨，我是张醋醋，我发誓这绝对是我做过最崩溃的甜品。烧仙草的做法其实非常的简单，用一个字总结就是熬，而它的难点在于倒，稍微没倒好就得洗桌布，这里建议还是背着妈妈来操作。还有一个难点就是焦芋粉的比例，如果放少了，你将会获得一滩。好吧，继续洗桌布。看着短短的感觉，你想不想尝一口呢？如果你准备自己做一碗的话，按照视频中的比例一定能成功。另外，有没有人知道我今天一共洗了多少次桌布呢？